不要乱看哦。这个导航怎么给我们领的越来越偏呢？咱们明早就得到荣景市，时间太赶了，所以我选了一条最近的路，现在看来是条小道。这次的案件资料你看了吗？看了。你觉得怎么样？不怎么样，还是那句话，既然把我们调过去，肯定没有那么好破。东柳，我感觉咱们好像真的开错地方了。奇怪，明明是按照导航开的。刚刚那是怎么了？怎么突然刹车了？看样子是突然抛锚了。那我们还怎么去荣景市？这看起来是一处发展不错的村子，去问问有没有会修车的吧。实在不行，麻烦他们帮我们把车拖走。东柳，这怎么一个人都没有？不清楚，真是奇怪。这位大哥，请问你们村有会修车的人吗？晚了，晚了。他咋不搭理我？看来只能给队里打个电话或者叫拖车了。我靠！大妈，你吓死我了！你们在这干嘛呢？都快开始了，赶快去村山上啊，晚了就不灵了。万能的神啊！全家长万能的神啊！神啊，赐我们永生。永生。不是，他们烧着3炷香，你知道这代表着什么吗？不知道。神3鬼4，他们这是在敬神。都这个年代了，咱别神神叨叨的行不？请神明赐我们永生。我靠！那是我从警生涯中第一次对科学产生了动摇。那个人从棺材中爬了出来，身上布满了尸斑和腐败静脉网，可他却看着我们笑着，就像一个活人一般，以至于多年后的我梦回当时，都会被惊出一身冷汗。你是人是鬼？当然是人啊！建国以后不准成精，你不知道吗？可你身上的尸斑和腐败静脉网是怎么回事？哦，你说这个呀？不好意思，刚刚吓到你们了吧？我从未见过你们，你们是新来的？我叫杨东柳，他是季景天，我们是长青市的刑警，去荣景市协助调查，可是车开到你们村口就抛锚了。原来是这样。那你们能带我一起走吗？你不是这的人吗？我来给你们讲个故事吧。从前有人在村口捡到一个婴儿，他抱起来一看，掉下来一块令牌，上面写着禁字。而那个女人本就是村里因不得生育被婆家逼疯的寡妇。她见孩子不哭不闹，便觉得这是上天对她苦难的赔偿，意味着自己的苦尽甘来，不会再被说闲话，不会再被以不能生育的理由动辄打骂，便将孩子带回了家。她没读过书，只知道孩子是自己在一个黄昏时捡到的，而那天刚好是14号，便给孩子起名为禁14。后来女人却在修房顶时失足跌落，那是孩子第一次感到急切与悲伤，他试图叫女人起来，可是突然女人醒来后发现本该死掉的自己还活着，而孩子却脑浆迸裂而死，她崩溃了。起初村民们认为孩子是来报女人的养育之恩的，为女人挡了灾，却没想到孩子突然活了过来，连头上的伤都神奇的痊愈了。于是愚昧的村民们将孩子的天赋当成了神的能力，他们幻想着利用这种能力得到永生。他们合伙杀掉了爱世的女人，又丧心病狂的一把火将女人烧成了灰烬。实在是太玄幻了。故事怎么样？好听吗？你就是那个孩子，对吗？那你为什么不离开这里？因为骨灰在大火熄灭后，我的养母已经成了一具焦尸。他们跟我说他们安葬了我的养母，可后来我想离开村子，他们却又用养母的骨灰威胁我，说若我敢擅自离去，就把骨灰扬了，让她不得超生。我不知道他们把骨灰藏在哪了，这么多年了，我一直在寻找，但如你们所见，我一无所获。那你今天提出让我们带你走，是
是不打算找骨灰了吗？我只是说让你们带我走而已。你们也看到过那3炷香，他们无休无止的给我烧了9年，经年累月，就在今天，我终于获得了可以媲美神的力量。现在的我完全可以从他们口中逼问出骨灰的下落，再一把火把整个村子都烧了。不行，我不建议你这么做。看来我们没有谈下去的必要了。虽然村民们害了你的养母，但我们是刑警，你这么做就算触犯法律了，我们到时候只能将你抓起来。法律？他们当年将人活活杀掉烧成灰的时候，法律在哪？你们只是为了在我面前彰显你们的正义吗？不，恰恰相反，只要你能提供充足的证据，我们对你保证，肯定能将这些涉案的村民全部抓起来。真是好笑，多少年前的事了，我去哪找证据？法律不适合我，在这个村子，我就是法律，我可以给他们活下去的权利。同样的，我想让他们死，他们也休想看到明天的太阳。想阻止我，那就试试看啊！最后你们会发现，他们根本不值得。立马找到他，阻止他杀人。不。你怎么样？他们怎么突然动手了？靠，这是要怎样？咱们欠考虑了。我们并没有说出关于禁14的事，而是直接对他们说咱俩是警察，他们干过什么事，他们心里最清楚。他们以为我们是来抓他们的，所以动手了。原来是这样。今天的经历实在是太魔幻了，以至于我竟然将这些村民当成了那些遵纪守法的人，还以为他们会无条件配合工作，但我却忘记了他们干过杀人焚尸的事情。这样的人对法律又有多少认知呢？不怪你，咱们总不能一上来就说禁14要杀掉你们吧？毕竟咱只是个外人，谁又会相信我们呢？不过他们为什么给咱俩绑着来，是想干什么？谁知道呢？你们把神带到哪去了？什么禁神14。仪式结束后，全村人都走了，就你们和神一起留在村山上。现在神不见了，一定是你们带走的。我们没。住手！怎么样？就算到了现在，你也依旧坚持自己的想法吗？无论如何，你都不能犯罪，他们也必须接受法律的审判。怎么这么固执？是神，他回来了。我们能活，我们还能活，能活千千年、万万年。这才是真正的音乐啊！你们也看到了，他们关心的不是我，而是自己的生死。他们拜的不是神，是他们的贪念。他们眼中没有法律，他们只该如何掩盖自己的罪行。就算如此，你们也要让他们受到那所谓法律的审判吗？你干什么？我可是村长，快放我下来！你难道不想要那个女人的骨灰了吗？你现在是在威胁我吗？希望你一会还能威胁得出来。你，说说嘛，这可是你们崇尚的生活，是不是感受到了源源不断感长生的力量？哈哈哈哈哈！你知道吗？哪有什么骨灰？
但检查后发现他并未受伤。其次，我们这从未听说过2个市中间有村子。最后，若真按你们所说发生了那些事，你们又怎能及时来到我们荣景市？这些都是疑点。我并不相信世界上真的有鬼神的存在。你和东柳还是去医院看看精神状态吧。怎么会这样？都说了呀，村子根本就不存在啊。在这边吗？在那边吗？在哪？是的，是的，是的。你现在可以走了。好的，多谢警官。我没有地方可以去。季警官，我说我没有地方住。季警官应该不会介意酒店里多收留我一个正直青年吧？你不是那所谓的无所不能的神吗？怎么不自己便出个住处？我所能使用的能力都需要等价的信仰交换的，就像神明一样，心诚则灵，不是吗？现在村子没了，信仰我的人也没了，我根本变不出实际的住处，当然也变不出钱。只允许你待1天，这1天内你最好能找到一份包吃住的活。你这不是为难我吗，季警官？怎么样了？还没找到村子吗？这事就这样吧，咱们已经管不了了。靳14，没事，你们忙你们的，不用在意我。但是尸体周围的泥土里并没有找到任何轮胎印，说明凶手是抛尸在这的。他拖着沉重的尸块肯定走不了多远，另一部分应该就在这附近。扩大一下搜查范围，找另一部分尸块吧。不用了，另一部分我知道在哪。开玩笑，你怎么可能连续2次发现尸块？不，于姐，让他带路，咱们赶快过去吧。你们为什么这么相信他？这部分是上肢和躯干。没错，
但是没有头，而且凶手还将他的10个手指头指节给全部砍掉了。凶手不希望死者的身份被发现，熟人作案可能性极大。于姐，你把尸体拉回去和最近失踪者的 DNA 做比对吧。我和东柳去调一下附近的监控，看看是否有可疑人员出现。不用那么麻烦，他的胸是假的，直接取出里面的假体，锁定假体编号就可以确认死者身份。你怎么知道他的胸是假的？这腐烂程度得死个几天了吧？按理说尸体经过巨人光化之后会变得软烂塌下去，可你看这躯体，他的胸部却不自然地凸起了2块，这难道不奇怪吗？根据硅胶上的编号，我们确定了死者的身份。死者叫姜思雅，她是个事业型女强人，26岁就经营了3家人力资源集团。她并没有任何不良嗜好和劣迹，未婚，员工们对她的评价都是极好的，从不与人结仇。芝芝，从你开始进行报告。死者已经死亡了38个小时，死亡时间应该是前天的晚上11点03到20分内。在死者的手心上和小臂内侧均发现了不同程度的抵抗伤，伤口深可见骨，初步判断为菜刀劈砍导致。当时受害者想要保护头部，故而双手交叉，掌心朝外，试图挡住侵害。肢体断口处皮下出血尤为严重，肢体当断处创口粗糙，并伴有很多小皮瓣，是用锯条来回拉扯锯断的。但如果受害者当时进行了抵抗，其小臂外侧应该也有抵抗伤，可是死者的小臂外侧却没有一点伤口，当时受害者应该因为失血过多短暂休克了。而他身上的其他伤口均为死后伤，没有感染，创腔光滑而干净，串管很长，此时用的应该是小刀、折叠刀等。这条伤口长而曲错，伤口下的骨头断裂，是砍创，是使用钝器造成的，可能是斧头。而你看那一条砍创，创口中可以看到明显的撕裂伤，骨头上已有数道不规则碎裂状，这说明当时的斧头已经卷刃了。致命伤是脖子处的一处砍创，还有一点就是死者的衣物以及后背处都沾有大量的血迹，但这些并不是血泊状，死者的衣物并没有被血液浸润，没有明显吸血现象，而死者的背部则是留下了一片均匀的血迹，这说明死者被砍伤后有人为拖动过的痕迹。所以死者先是被菜刀攻击，死者举起双臂进行抵抗，有一刀砍到了脖子处的大动脉，死者失血过多，暂时休克，倒在地上。血液汇聚到地板上，还没过多久，死者就被人拖走了，并且用锯条进行了肢解，把每个关节锯开后，凶手还不满意，掏出小刀类开始刺向受害者，可能还是不解恨，凶手又拿出消防斧劈砍尸体，直至斧头卷刃。报告完毕。不错，东柳，进行痕检报告。是，我对现场进行了痕迹检查，2个抛尸现场分别找到了4对脚印，每个脚印的尺码和鞋子款式都不一样，且距离尸体很近很近，一般人在这个距离完全能够发现尸体，再进行报案。但他们既然站得这么近，却又没有报案，嫌疑大大增加，所以应该是多人作案。在第一处抛尸场第30米处的地面上找到了一根香烟，已经送去提取 DNA 了。除此之外，那些脚印的分布也有问题，应该是有一个人不停地围着尸体转，突然凶手之间发生了争吵。44码男人的步伐明显后撤了一下，这部分的脚印后侧的泥土明显向下陷了一下，应该是其中一个穿43码鞋子的男人推了一下穿44码的男人，也就是说凶手之间存在矛盾。报告完毕。好，景天，汇报一下监控记录。我调查了一下案发地周围的监控，发现在6月23号，也就是前天，有一辆可疑的面
你们最后一次看到你们总经理是什么时候？这2天我们都没看到。最近天气可真热啊，不是吗？2位警官，哈哈。希望你能明白，坦白从宽，抗拒从严。我说过了，我没看到过。昨天来了个警察说要调监控，我都给他看过了。江总根本没来过。你好好想想，想好了再回答也不迟。警察打人了？哈哈，我可不是什么警察。而且，程林，我打他了吗？哎呦，我的眼睛进沙子了，好痛啊！我先去揉揉眼睛。你们，我要告你们。哦，你要告我们啊？我们没空跟你浪费时间，你若是不想交代，就跟我们走一趟吧。不，其实那天早上江总确实来过，我可以把我知道的所有情况全都告诉你们，你们别抓我，我上有老下有小啊。那也要带回去审问。他们什么都不交代，嘴可真硬。他们的表情一看就知道是在撒谎，可是还是很硬气的说没见过姜四呀。有2种可能，要么他们被人威逼利诱了，要么他们所有人都是凶手。其实也不是所有人都这么硬气，你说是吧，李经理？如果我把真凶供出来，能宽大处理吗？你可真敢问，那也得看你有没有参与，我们自会定夺。其实那天江总确实来过，只不过他进了那间办公室就再也没有出来。然后呢？然后你们做什么？我们已经把执法记录仪关了，也就是说，在这段时间内，不论我们对你做什么，外界都不会得知。要么就老实交代，要么可别怪我们不客气。你们暴力执法，我们还什么都没干呢。你们就算从我嘴里问到些什么又怎样？你们或许能抓我一个人，但你们敢抓一群人吗？我知道你们只是吓唬我，你们吓我没用。我告诉你们，整个集团都是凶手，可是你们找不到一丁点证据，你们一定找不到任何证据。笑什么笑？闭嘴，吵死了！你交不交代？我说了，整个集团都是凶手。知道为什么他们这么笃定你一定知情吗？因为你们集团对面的道路监控拍到了姜思阳走了进去，可你们所有人都说没见过他。我们已经确定了你们集团所有人都有问题，他们露馅只是迟早的问题，早晚要全部落网。你为什么不帮助警方提供有效证据呢？这样你作为人证，到时候站在被告席的时候还可以减刑。你怎么知道？重要吗？虽然证据全部都被他们销毁了，监控也都删掉了，还大扫除了一遍，但是你们可以去一趟5楼的资料室。那天我路过那里，便看到人们围着浑身是血的江总，他们看到了我，威胁我说我也是共犯，要是去报警或者说出些什么，我也逃不了法律责任，所以我才一直坚持说我没见过江总。当天所有地方都大扫除了，唯独那个地方他们不敢乱动，因为里面有一些重要资料和文件，也不知道地板上的血迹他们清理了没有。你们若是能进去，兴许会有些帮助。不过那个地方可不是说进就能进的，就算是警察。你到底有没有参与？当真相大白，我们自有定夺。你不要以为把自己说得很无辜就可以逃脱罪责。这2天我们太过频繁地去找他们问话了，他们一定已经察觉到我们怀疑他们了。如果李胜说的是真话，所有人都是凶手，而5楼资料室是案发现场，那我们这回就不能贸然进去，不然还没等可冲上去就行。我什么知道答应你们了？你很快就知道了，不用担心暴露身份。不是。
么都没有，这群人果然把这清理了。以为这样就留不下任何痕迹了吗？哼哼哼哼，天真，实在是太天真了。我虽然是法医，但也别想逃过我的眼睛。你不好奇这是什么吗？这是发光氧，若只是简单的对血迹进行清理了是没有用的，除非用双氧水清洁了，否则遇上发光氧。看来这里确实是案发现场。你们在干什么？你们在这干什么？不知道这间屋子不能随便进人的吗？你们是警察？你们别想跑！快走！无论如何，我们已经确定这是案发现场了。只要咱们安全到达地面，自然有证据可以拿到搜查令了。到时候就能将他们全部控制住了。为什么不直接让程琳他们上来？不行，以程琳那性子，肯定又要殴打嫌疑人了。原来如此。站住！他们是警察，他们发现了血迹，快拦住他们！可恶，真是难缠。走这边。怎么这么多人？滚开！站住！你们看到了什么？哟，这么慌张啊！看来人的确是死在这里的喽。那么凶手是谁呢？是你吗？是你？还是你？是，就是我们。那又怎样？你们不能活着走出去了。呵呵，是吗？这么笃定啊？那你们有问问姜思养的意见吗？你们随便杀人的行为真的很不礼貌哦。啊！怎么是你？你不是已经……呵呵，去吧，向他们尽情地发泄你的怒火吧。不，江总，不是我杀的呀，我没有动手。江总，饶命啊！你就这么放任？那又如何？不对，姜思养不是死了吗？是啊，有没有中途？他现在是鬼？怎么可能？但是再这样下去，嫌疑人就死光了。那就让他们死呗，以命还命而已。可是案子怎么办？没关系啊，这有什么的？哈哈，死就死呗，对案子不会有任何影响。太神奇了！哇，他不会想把咱俩一起弄死吧？呵呵，不会的。天，那是什么？怎么样？是不是舒心多了？咱们还是跑吧。跑什么跑？不用跑。可是，你看，我就说不用，好了吧？哈哈，笑死我了！我还以为你有什么好办法呢，结果你居然一巴掌把他扇掉了。咱们回去看看。看？你想看什么？残肢断臂吗？可是他们死光了，案子怎么办？破案重要吗？重要的是他们罪有应得，比起法律的审判，让他们蹲牢，不如直接杀掉好，不是吗？不，我们要做的并不是一味的杀人泄愤，咱们要通过法律手段将他们的罪行公之于众，就算是不被判死刑的，也要让他们活着用自己的余生赎罪。呵呵，天真。而且作案动机我们还没问出来，不是吗？仅仅这样杀掉他们，对死者也不公平。那走吧，回去看看有没有幸存者。天哪，这可如何是好？哦，死光了哎！你看那个人就断了一只胳膊，能不能救一下？救不了，你看他瞳孔都扩散了，早死了。怎么样？确实死透了，应该是被吓死的。那案子怎么办？这用能力吗？不，那样的话消耗太大。目前为止，我只接收到了姜思养一个人，不，一只鬼的信仰。而且他屡次想攻击人，不是真心的，力量本来就少，而且这些力量我还有用呢。这刚刚那是人还是鬼？案件有着落了。救救我，我还活着。你那什么表情？你被附身了？他是个活人，也是嫌疑人之一，其他人死了就死了，只要有一个嫌疑人还活着，你们就能结合之前扣下的李经理的证词，拿到口供，还原案情。而且看刚才他们追逐我们的架势，应该所有人都是凶手或者帮凶。不要这样，我还怀着你的孩子。案件被侦破了。据嫌疑人李经理和姜自强交代，姜思养和李经理是情侣，但李经理从不允许他在外人面前提及李经理的经理位置都是靠姜思养而来。但有一天，姜思养怀孕了，
发现时已经4周了。小腹开始微微隆起，他才发现。姜思阳很高兴地告知了李经理，希望李经理能给他一个盛大的婚礼，可李经理却不愿意。姜思阳只好破罐子摔破，用李经理的经理职位来威胁他。李经理只好佯装妥协。后来，姜思阳开始和同事们提及此事，传入了他父亲的耳中。他的父亲对他这个未婚先孕的女儿失望不已。有一天，李经理谎称要姜思阳求婚，姜思阳便盛装打扮，一蹦一跳地走向了公司。李经理故意把地点选在了人烟稀少的资料室，可行凶时还是被公司的下属看到了。李经理便对他们喊：“姜思阳有一笔很大的存款，到时候只要姜思阳死了，我们就可以瓜分遗产，每个人可以拿到15万。你们可以选择走，但是你们能不能走出这个大楼，我就不清楚了。”很快，所有的员工都加入了行凶，他们把平时上班时遭受的委屈全部发泄在了姜思阳的身上。不要这样，我还怀着你的孩子。救我，父亲！姜思阳朝他伸去了手臂，可姜自强却转身走了，要求李经理给他30万。后来，员工们一起在资料室将姜思阳肢解，李经理拿出了姜思阳肚子里的死胎，在他们下班之后，兵分3路分别抛尸。李经理将姜思阳未成型的孩子埋在了小区旁边的地里。至于为什么没人查到这层关系，是因为李经理事成后并没有如约给他们钱。你们现在都是帮凶，想要钱没有，但你们要知道，你们谁敢报警或者往外说，你们一个都跑不掉，也同样要坐牢。你把你的孩子埋在了你家楼下的草丛中吧？钱分出去了吗？小妹妹，是想买点什么吗？你相信人性的恶念吗？善中有恶，恶中有善，并非善良之人即纯洁无瑕，而邪恶之人则至黑至暗，人中有私。小妹妹，是想买点什么吗？大哥哥，没有棉花糖吗？我们店里不卖棉花糖。可是我哥哥说让我待在原地，很快就能卖棉花糖回来给我。但我们店……哥哥指的方向只有你们一家店，我想哥哥了，哥哥怎么还不回来呀？那大哥哥帮你找哥哥，好不好？那大哥哥说好了哦，一定要帮我找到哥哥。开业第一天，似乎就碰上了个大麻烦。14，上一个案子的李经理和姜自强死在了狱中，就在死刑前一天。是吗？皆大欢喜啊！这里在郊外发现了一具骸骨，你来一起看看。我就不去凑热闹了，我现在遇到了一点麻烦。还以为你会蹦过来凑热闹。怎么突然下雨了？下雨？是啊，电闪雷鸣的，今天明明是晴天。在那别动，我现在就去。他是谁？这次的死者的 DNA 并没有在失踪人口信息库中找到，而且彻底白骨化了，所以局里请来了一位犯罪画像师，试图还原骸骨生前面貌。这是哪个小妹妹呀？怪可爱的。大姐姐，你帮我找哥哥好不好？不要答应他！你怎么对小孩子这么凶啊？画好了，这具骸骨生前长这样。别答应他！不要答应他！一，要是他要求你帮他找哥哥，不要答应他，语气温和的找一些正当的理由拒绝他。二，不要让自己接触到天空上的雨水。三，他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不要告诉他已经死了。四，你们要尽快找到他的哥哥。五，睡觉时床头务必放一个娃娃。六，晚上8点后，如果有人敲门，千万不要开，无论如何都不要开，切记。你认真的吗？
这玩笑可不好笑。大姐姐，帮我找哥哥，帮我！不好意思，小妹妹，姐姐的妈妈最近生病住院了，姐姐帮不了你。你这么可爱，你的哥哥肯定会回来找你的，你不要担心。那个人发的消息，算了，莫名其妙的。那个小姑娘或许只是长得像。打会游戏。奇怪。云佩小姐，请看一下内容，有一些有关案件的事需要和你讨论。他貌似是专案组离得很浅，可怎么浑身都湿透了？开门，快开门！8点之后有人敲门，不要开门。他们不正常，他们肯定不正常。对了，那个人发的消息，是不是只要我好好躲着不开门就行了？那没事了，玩会手机。有什么在摸我的腿？什么东西？他怎么不回我消息？难道他没看到我发的第2条规则？大事不妙。你在这等大哥哥，好不好？大哥哥上去接个姐姐，陪你一起找哥哥，要乖乖的哦。可是囡囡怕黑。那大哥哥一会给你买棉花糖，好不好？乖乖的，不怕不怕。应该是这里，他的气息根本闻不到，不会真的出事了吧？这可不行，要是他变成唱鬼，那事情可就麻烦了。哼，原来是你，你是怎么逃过的？居然没有变成唱鬼，以凡人之躯逃过厉鬼的追捕，真是不可思议。所以他真的是鬼？我也不知道，他来抓我，手一用力，他的手就手套样脱落了。他没抓住我，我跑到了走廊里，摔倒在一片垃圾堆上，发现只要掩盖自己的气味，他就找不到我。哦，那你还真是幸运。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了一切？你为什么不直接提醒我们？我侥幸逃过了一劫，其他人要是被他抓住该怎么办？呵呵，你多虑了，其他人可不会被抓住。为什么？你凭什么如此笃定？你真是没把自己当外人呢。因为他们所有人都拿到了全套规则呀，只要不触犯规则，任那些唱鬼如何作妖，都伤不到他们分毫。全套规则？我明明只收到了1条规则，你为什么不全发给我？开玩笑呢，小姐姐，你都不通过我的好友添加，你不知道添加语是有字数限制的吗？而且你居然还开了消息拦截，怎么？平时接到太多诈骗电话和诈骗消息，所以谁都要防一下吧？我真是小到拉屁股，开了眼，头一次见到怎么发都没用的人。那你就不能当场告诉我吗？不行，他不知道自己死了，也不知道因为自己的死诞生了规则，在他眼里，自己只是个想找到哥哥的小孩子罢了。若一旦让他知道自己死了，那么将会发生很恐怖的事。你怎么这么了解？你是道士吗？你能不能超度他？哈哈，我要是道士，能超度他，那我就早这么干了。可惜我并不是什么小道士，我是神明。你在逗我吗？你要是神不就无敌了？你又为什么会拖到现在？因为怎么会？我明明……你身上的垃圾味道散得差不多了，也该找到你了。你不是想知道我究竟是不是神明吗？那就向我祈祷吧，祈祷我能带你离开，祈祷我能救你性命。什么？你在说什么疯话？我现在有的信仰之力太少了，根本不够用。若是让那东西进来或者被影响，我不死也得谈。向我祈祷，泽生，继续拖下去，我们都会死掉。我向你祈祷，求你，不对。他的精神力怎么这么强，连成灵都能被我控制？他怎么会？我刚刚是怎么了？你对我做了什么？开门，快开门！你这个蠢蛋，快向我祈祷！你是想死吗？怎么会？我刚刚试图控制他的意识，却被一股力量拦在了外面。原来是这个护身符。哼，你不会真的天真的以为一个护身符就可以拦住那厉鬼吧？你再拖下去，死在那厉鬼手里是迟早的事。
不准欺负，不准。他居然会保护我们，这是怎么回事？他果然是个善良的好孩子，就算不知道自己死了，面对外貌如此害人的怨念，依旧会保护他人，即使自己看起来弱小很多，但是这样下去可不行。他早晚会发现那股怨念就是他自己，早晚会出事。别这样，你已经做得很好了，接下来交给大哥哥吧，不要看，不要听。我向你祈祷，保佑我们安全逃离。你不是神明吗？让我看看你有多厉害。这蠢蛋没真心气，我没有办法直接消除怨念。看来，想要从根源上解决他的怨念，就必须找到他的哥哥。楠楠，你在这等着哥哥，好不好？哥哥，你去哪里呀？哥哥要去给楠楠买棉花糖，楠楠不是想吃吗？好呀，但是楠楠怕黑。你在这里等着哥哥，还记得哥哥教你的歌怎么唱吗？只要楠楠唱完一遍，哥哥就会带着棉花糖回来找你。1个、2个、3个小朋友，4个、5个、6个小朋友，一个故事还没有开头，一个小朋友睁开眼，哥哥。对不起。那个男人真的是他的哥哥吗？他那身衣着用流浪汉形容都不为过。喂，你没事吧？没事，但是事情好像没有那么简单。为什么这么说？你刚刚摸了那个鼓，不是那个东西的头之后，你们仨就像卡壳一样愣在原地了，半天都没动静。你是不是看到了什么？我看到了他的哥哥，但是什么？你的意思是那个哥哥的穿着很破烂，看着不像小女孩的亲人？不仅如此，这孩子死的时候，我分明听到了他哥哥的声音。你说这有没有种可能小女孩是被拐卖的？我凭什么相信你？你空口无凭，你说你看到了小女孩死前的记忆，就说小女孩的哥哥是凶手，你有什么证据吗？我管你是神还是道士，抓人得讲证据。证据当然会有的，而且我只是暂时把他的怨念逼退，不管他的哥哥到底是不是凶手，都得先找到他。只要人找到了，一切谜团就都可以解开了。我说你一个神都有什么能力啊？你一会抓鬼，一会怨念的。只要有足够的信仰，我可以做到一切违反这世间常规的事，包括窥探记忆、篡改记忆、无中生有，甚至是掌控生死。说的那么厉害，只要没人向你祈祷，你不也就只是一个普通人吗？不，他们会求我的。人是个有欲望的生物，只要人活着，就会有想要的东西。然而，并不是所有人都能得到自己想要的，或是金钱，或是爱情，或是健康，或是一种理想的状态。人的妄念是无限大的，只要欲望存在，我就永远不会真正失去力量。你就没有想要的吗？我当然有，只是他再也回不来了。小女孩的哥哥，他当时正试图自杀，但他却始终没有真的对自己下死手。你们什么都知道了，是吗？呵呵，我把他的尸体顺着河流扔下，为什么你们还能找到？告诉我，为什么？因为你不知道，随着尸体的腐烂，尸体产生的腐败气体会让尸体浮上来，所以尸体并没有顺着河道流向其他城市，而是卡在了一处淤泥中，直到白骨化被发现。是吗？请你们替我安葬他吧。我们查了你的身份，你的确是他的亲生哥哥，你又何必亲手杀掉他？你忍心吗？你们以为我想吗？如果可以，谁愿意亲手杀掉自己的至亲？你们这群站着说话不腰疼的人！
我倾尽了自己的所有，只为了能让他过得快乐一些。起早贪黑去打工，身上的衣服洗得发白，还满是补丁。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能让他过得好一点，就像我们曾经那样。可这并不是你杀掉他的理由，有什么苦难不能度过呢？你们以为我好好努力，每天打3份工就能还得了那债了吗？我根本还不完，反而随着时间债越来越多。我若是不杀掉囡囡，那群人迟早会杀掉他，我把他掐死了，然后我也打算随他而去。你们这群人根本不懂生活的苦难，你们口中说的那么轻松，当你们的处境和我一样时，未必能做得比我更好。你可知你们每天正常的生活，甚至唾弃的生活，于我而言有多么美好，那是我做梦都想梦到的日子，累点又如何呢？至少你们的生活中还是充满着希望。不过我已经什么都没有了，为什么要救我？为什么我这样的杀人凶手就应该下地狱？你以为他是被你掐死的吗？什么意思？我们对尸骨的骨质进行了化验，化验结果证实骨质中存在着不少浮游生物，舌骨处更是明显，这代表小女孩被扔进水里时还是活着的。什么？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不会的，不会的！别自欺欺人了，你认不认罪？我认，判我死刑吧！求求你们，求求你们！我真是个人渣，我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情？我不配苟延残喘的活着，我就应该下地狱。哥哥，怎么可能？哥哥，我的棉花糖想吃。哥哥，是我对不起你，你一直以来多好累吧？你跟我说我们要去徒步环游世界，去找妈妈爸爸，爸爸妈妈也去了你说的那个天堂。你跟我说过，天堂里有吃不完的好吃的，还很暖和。可是这一路上你都好累，如果通往天堂的路会让你难受，那我们就不去了好不好？我发誓不再说谎了，多爱你就会抱你多紧的，我的微笑都假了，灵魂像漂浮着，你在就好了。好，哥哥不去了，但是暖暖得去，你看爸爸妈妈在等你呢，到了那里要听爸爸妈妈的话，要乖乖的，哥哥会去找你的。走吧，向着光明处，爸爸妈妈在等你回家。雨终于停了。让他们忘了我吧，让他们在另一个世界幸福的在一起，让他们来生还做家人。我爱你们。你看那星火光越黄花，家人体若微弱，牵发的比我将四肢这个母亲很多的喜方餐，一生苦怀想。你们没事吧？我们没事，就是感冒了。感冒？哈哈，你们可真是福大命大，你们都成了唱鬼，居然还能变回人，真是不得了。什么意思？难道你们当时触碰到了天空上的雨水，被那个小女孩变成了唱鬼？但毕竟你们并不是真正意义上的死人，而且那场雨也是由于小女孩的怨念形成的。小女孩现在投胎去了，你们就变回了人。怪不得我俩一醒来就发现浑身湿透的躺在地上。当时去了医院，量出的体温是26度左右，把那个护士给吓坏了。话说，之前的那张符你是从哪拿到的？那张符威力那么大，真是神奇。那是我的男朋友送给我的，说是能保平安，我一直带着。据说是从一个大师那边求到的，那个大师具体叫什么我也不知道。原来如此。那个，你真的能让人死而复生吗？哦，怎么？你有兴趣？我希望你能帮我把我的男朋友复活。哦，我能得到什么好处？我知道你要什么，我会向你祈祷，帮我把他复活吧。这样做真的值得吗？我也不清楚，但我想搞明白那张符纸的来源。你有病吧？那张符并没有散发着浩然之气，而是相反的，满身煞气，甚至可以暂时阻拦我的意识。怕是有人用某些邪术滋养而成，这种人必定残害了不少人。也就是说，
只要我能解决这个人，我将会同时收取数百不数千人的执念，我也能提升不少。当然，我很乐意。你男朋友被埋在哪了？得把他挖出来。他的尸体我并没有找到。你在逗我吗？尸体都没找到，我怎么复活他？你看那星火光越黄昏，叫人疲倦微弱。前方的敌我将四肢折断，母亲很多多洗早餐，一声呼唤响。你的意思是你的男友死于一场自然灾害，并且那些僧人说没找到你男友的尸体？他们跟我说他在那场自然灾害中失踪了。不对劲，10分有9分不对劲，那些僧人肯定在说谎。器官贩卖，这些人怎么在人这么多的地方做这种事？光天化日竟然，怎么没像之前那样正义爆棚的去阻止啊？小警官，你们在说什么？阻止什么？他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14，你使用了能力，这个时候还开什么玩笑啊？我可没那么闲，看来我们是遇到了一个有趣的人了。你怎么了？你干什么拦着我？他看着好像中邪了，有危险。我也知道，自从认识你之后，我见识过太多不可思议的事。这个世界上或许真的存在鬼神，但我和景天有20多年的交情，我不想看到他陷入危险。你也看到了，刚刚那个女人当街取走了别人的器官。你要知道，现在的我可帮不了你太多。我会把季景天找回来，必要的时候我将会开枪。你们警察不是不会朝群众开枪吗？景天，我愿意承担法律责任。行，那你去吧，我倒要看看你一个普通人能做出什么事。不行！闭嘴吧你，跟我过来，看个好戏。他作为一个警察，要是真的朝群众开枪了，我这个大队长也不用做了。净瞎扯，不可能的事。你看那星火光越黄昏，叫人疲倦微弱。前方的敌我将四肢折断，母亲很多多洗早餐，一声呼唤响。处理干净了吗？是。没用的老鼠就应该永远活在阴沟里，死也不配得到安葬。不过它值得庆幸的是，它的零件还算有点用处。就是啊，有些可惜了。这颗心脏并不完美，没有存在的必要。哦，这么快就来了。本来的计划是1颗肺，2颗肾脏，还有心脏。可惜了，这颗心脏质量太差了，本来还苦恼着呢，居然来了一只偷看的老鼠。那就用你的心脏给附上交差吧。对，就是那样，把你的心脏完整的挖出来。你他妈在干什么？给我拿来！你这是要做什么？可别冤枉我，是他自己挖的。你控制了他？还不算太笨，可本小姐没空跟你聊天了，让开，我只要他的心脏。你想的真美，若我不让呢？呵呵，那我今天也算完成了双倍的业绩，可以向父上索要双倍的工钱了。你们这群犯罪分子真是猖狂！让不让开？不让。3、2、1。什么？你竟敢开枪！可恶！你看那星火光越黄昏，叫人疲倦微弱。前方的敌我将四肢折断，母亲很多多洗早餐，一声呼唤响。看来是我小看他了。大小姐受伤了，从未失手，竟然有人可以撑到开枪。我要把你们千刀万剐，把他们带走。好痛！当时就该早点动手，该死的！气死本小姐了！我一定要把她凌迟，摘掉她的器官，挖掉她的眼睛，拔了她的舌头。小姐已经把他们关好了，还有就是阿龙他也中枪了，需要医疗资源。那就把他扔了吧。就算他不帮我挡那一枪，那枪也只会打在我的肩膀上，
废物一个罢了，挡枪也挡不明白，死了就把器官摘了，然后埋了吧。可他……别废话，还是说你也想死？我知道了。快醒醒！喂，醒醒！景天，景天，该死！只是普通的钥匙锁，我的鞋底有铁丝，应该可以打开。真当我吃素的？哼，简单。你小子醒来后可是欠了我一个人情，不请我吃1年的饭说不过去了。臭小子，你可真重，平时肯定没少吃。这群饭桶，2个受伤的人都看不住。呵呵，猫抓老鼠吗？有趣，那你们可得跑快点了，被我抓到，下场可是会很惨的。东柳，你终于醒了。我肚子咋这么疼呢？锐气伤怎么搞的？你被控制了，给自己来了一刀。好疼！你怎么也？没事，只伤到了肩膀而已。谁干的？我要废了他！别贫了，我给你包扎一下，咱们得尽快找到出口。那个人很危险。差不多行了，给你委屈的。就是委屈啊！我什么都不记得，2眼一睁肚子还开口了。快看看那边有没有，快走！呵呵，跑啊！你们最好不要让我，太无聊。